在美国的凤凰城，有一位慈济志工林晨微微。他年轻的时候移民美国，在军中担任医官。他还经历过越战以及波斯湾战争。退役的时候加入慈济，成为志工。这位林医师用热诚服务病患，行医40年了都不想退休。至为人医的精神，让他获得了今年亚利桑那州美沙市的荣誉市民奖。Commitment makes you a great representative for Mesa's Woman of the Year. Everybody loves Ruth. I proudly present Dr. Ruth Tam Lin. 获奖并接受满堂喝彩，他就是美国凤凰城慈济人口中的林医师。荣获亚利桑那州第三都市美沙市的最高荣誉市民奖，喜悦之情全写在他的脸上。林晨微微是一位小儿科医师，1974年因工作来到美国而爱上这块土地。移民到美国之后，因为当时正值越战时期，急需医师，他兼职在军中服役，后来又参加90年代的波湾战争，直到1994年官拜少校退役，又在同年认识慈济，才让他后半辈子的行医生涯有了很大的转变。94年，我看我就认识美月师姐了， okay. 因为她第一次来我们这边是，好像是我的病人来看病的， 我就觉得她也不是没有什么大的病啊，所以我是觉得我们就帮助她，看她喜欢做什么。成为慈济志工之后，林医师发挥他的专业，在凤凰城的义诊活动上都可以见到他的身影。近年来更将心力投注在社区的服务工作上。第一，我学了跟上人讲了，就是说。你做慈济的volunteer，第一你学到就是，你要是有心，你那个东西就做得到。When was the last time you had a good checkup？行医将近40年，林医师其实早就到了该退休的年纪，不过或许因为经常跟孩子接触，让他永葆赤子之心，退而不休，希望能将自己接下来的生命都奉献在志工服务的工作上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，美国亚利桑那州报道。